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BFC 2021年的新品发表直播会场。那我现在人在 MOA 的现场，那今天超级热闹的。然后呢，为了各位朋友，我们开了这个线上的一个新品发表直播。如果你没办法来到会场的话，然后很高兴呢，今天除了我来为大家做新品的介绍之外，我还邀请了一位在华文世界的生存游戏 YouTuber 非常有名的一个 YouTuber。那我们现在欢迎我们的朋友李毅来。嘿，大家好，我是李毅，很高兴今天 BFC 邀请我来参加这个线上新品的直播。那早上因为技术问题，我们就不说了。那我们现在就重新开始，为大家完整的介绍这次今年 MOA 展上 BFC 他们所有的预计要推出的新产品。没错，现在就来开始吧。好，没有问题。那在准备开始之前呢，其实今天李毅我有个好消息要跟大家宣布，请说。你有没有看到后面的墙上 VCM？ 没错，我们 BFC 在今年发表了，在这是全球唯一独家授权的生存游生存枪、生存游戏用枪，对 BFC MCA 把的新品，没错。那这一把枪，这个，对，大家可以看到这一把枪。那这一把枪呢？说实在的，就是我们经过了非常久的努力，那在很漫长的岁月里，终于把这把枪的授权给谈下来了。你们好像有一个签 MOU 的照片嘛，对不对？对对对，我们有签了一个 MOU 的照片。那我们请现场来帮我们把这个照片上去秀给大家看，因为在这个时候呢，BCN 的老板，对，他的名字叫 Paul， 他也为了这一次的直播，为了我们这一次的发表，他准备了一段声明。你就麻烦念给大家听。那这个是英文的部分，我先用英文念给大家听，等一下我再翻成中文。OK， 他的意思是说 ，BCM is honored to work with VFC as our licensed airsoft partner. When we inspected their product, we immediately saw their dedication to quality and knew they would be a great match to.represent the BCM brand in the airsoft market， 这个大致上的意思就是在讲说，当 BCM 非常荣幸，今天我们也非常开心能够跟他们一起合作这个授权的生存游戏产品，真的不容易。对，然后当他们收到我们的样品的时候呢，Paul 非常讶异，他说他马上就知道说我们的品质跟我们的所有的细节制作等等的呢，完全能够 match， 完全能够 match 到他们这个品牌。那他也相信我们可以针对我们的做工等等，可以把他们的Airsoft 的产品线呢完整的呈现出来。也因为这样子呢，我们跟 BCM 合作的一个全新的气枪品牌，对，就是大家今天会在会场上看到的 BCM Air。对，你们是不是有为了这把枪有做一个形象影片吗？要现在播吗？你真的提醒了我。在这一次为了这个新品发表呢，我们也特别准备了一支短短的影片要来给大家欣赏，就是来让大家知道我们这个整个 BCM Airsoft Product 的一个 release。在大家看那个影片之前呢，是大家先看那个影片，我们再好好聊一下这把枪。没错，对。在看完那么精彩的影片之后呢，现在李毅手上就是我们这一把全新的 BCM 授权的GBB MCA。这把枪哦，大家在台湾的玩具枪市场里面，大家可能常看到这个护木了。没错。那这是最特别的一件事情，刚刚绵羊也提过，这把枪是授权的。没错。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 BCM 的 mark， 然后弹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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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弹夹。
大家如果有看过的话，就知道 BCM 的授权，他们有出弹夹，他们连我们连弹夹，连弹夹都有 BCM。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 BCM 的 mark， 枪机上，然后上枪身这边通通都有。然后呢，整把枪的所有配件，好，我有很多是授权产品嘛，没错。大家应该如果平常有在关注这家公司他们一些东西的话，应该会对这些配件都不陌生。然后整把枪，哇，这个质感真的好，包含这把枪，包含 BCM 有名的那个 KH握把，一个完整的复刻。到时候这个所有的配件呢，我们也会除了成枪之外，我们也会完整的把这个配件做一个发售。那请大家耐心等待，请大家耐心等待我们这一次这个 MCM 产品的发售跟相关时程等等。这把枪其实还蛮有名的，没错，这把枪 MCM 还蛮有名的，很有名。我记得它非常有名，在国外的市场上。那这次呢，终于我们让玩家可能也等了很多年了啦，终于有一个完整的成枪出来，这真的是不容易。没错没错。那在这个东西呢，就是说它一些特点，你可不可以为我们介绍一下？可以，没问题。就是这把枪呢，除了我们的外观全部的特色都是授权版之外，对，那我们的内构的部分，我们也全部都是采用钢枪机，钢枪机，对，钢枪机、钢制配件等等。那整把枪这样拉起来，那种感觉是完全在其他的品牌上面、其他的牌子上是办不到的，就是那种感受。问一个比较细节的问题，它现在里面的那个枪机里面的那个是可调的吗？还是说都没办法改调，都做不可调？不可调，不可调，做不可调比较好。没错，就是为了它的细化，为了它细化稳定。对对对。那另外再来就是这把枪一样搭载 BFC， 现在大家应该很熟悉的GitHub 系统。那个 Hub 系统呢，大家调 Hub 应该都知道吧？从前面调整就好了。你可以非常直觉，很直觉，非常直觉。这把枪绝对是非常容易入手调整以及使用的枪，而且你这样拿起来很轻啊，很轻啊，对吧？轻巧，轻巧。但是我们该是钢的部分还是钢的部分，对，并不会因为说这把枪它很轻，所以它拿起来就。没错没错，通风减压筒其实没有，它这把枪其实轻，但是很扎实，握起来感觉真的是很棒。没错没错，真的是这样。所以这个是我们这一次本次在 MOA 的会场上，我们 VFC 为大家带来一个很重大的消息。那我相信很多关注 BCN 这把枪的朋友，对，也可以准备来年、明年 Q1 入手。昨天我看那个 Jonathan 直播，就是这把枪在你们网络上媒体公布出来之后，其实北美国外的反应是非常热烈的。对，社群上面有就是蛮热烈的，就是大家讨论到这一把，因为说真的，能拿到 BCN 的授权真的不是容易，真的不容易，真的不是件容易的事。昨天你看 Jonathan 甚至用 Unicorn 来形容这个事情。这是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一件事情。另外就是在这个问题可能有点笨了，就是既然你们都拿到它的授权了，这个护目长度应该是11寸嘛？我们之后会有十寸，对，那我们到时候会有7寸、10寸、16、10寸、14寸、14寸。哎，等一下，13寸应该是跟这会给大家。简单来讲，他们既然授权都拿到了，整个产品的完整性不会让大家失望。没错，我们的所有的周边配件啊，出好、出满、出齐、出爆。连 AEG 都会有 ，AEG 会有，这个是最低版本，对啊，为了外人一定会有，一定会有，没错。有一个问题，我不知道能不能问，上市日期？我刚刚有讲啊，明年哦，明年春季第一季，但是呢，实际发售时程，嗯，必须跟大家讲说，因为我们受限在我们要跟原厂交，好，交。哇。就是要让原厂先看过了 sample， 这个也是要让这个东西的产品真的是得到所有人认可。对对对对，然后我们会实际会调整，会再发调整的那个时程来做发售。这其实也是好事啊，这就是授权产品应该就要有的品质。对，这个就是我们蛮严谨的，所有东西全部都经过原厂重新看过，再必须确认过，我们才能去做这样的一个发售。所以大家就再等一下下，其实也快了啦。然后我们今天在MOA现场，我们也有准备了这一份小小的 DM。嗯，假设你有兴趣的话。你想了解 BCM 全规格的产品的话，也欢迎到我们 MOA 现场来索取这一份小 DM。好，那我们废话不多，我们还有很多。因为今天有好多好多的 BFC 的新产品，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下一把，我相信也是大家很期待的，也是昨天直播出来之后，台湾这边的社群也是就炸开了。非常非常经典的狙击步枪，大家没有想到你们真的做了。相信有经历过马路易时代的朋友们，应该对这一把狙击步枪非常有印象。对 ，OK， 好，那就是我们的 PSG1
好，那 PSG One。好啦，现在这把终于到了我们的现场了哦，就大机要求大机，我拿起来可能还好啦，对啦，我拿起来可能就其实算是很多人的一个童年啦。对，因为你可能在十几年前台湾的电玩游戏里面会这把狙击枪算是蛮有名的，没错。然后在生存游戏来说，以前就只有马路鱼、Tokyo 马路鱼他们有出电枪，对。但是这是 BFC 更进一步，它出了 GBB， 对，瓦斯动力的。所以这是你们的新品的发表会上另外一个重大的亮点。这个应该也是玩具枪史上第一把 GBB 化的 PSG1 产品，没错。那为了呈现出好的品质给各位呢，我们在整个的这个拉柄上采用了钢制的拉柄，钢制拉柄，然后就是非常的就是拉枪哦，大家都觉得有点硬，哦，太爽了，很紧，这个蛮紧的，对，不错。那这个托是可以调整的嘛，对不对？对，包含整个所有 PSG1 上面功能性的部分，我们也都完整的复刻了。真的要有的功能，玩具箱上面都会有。对对对，例如说，这个可以调节它的贴塞啊、高低等等的。嗯、那它的握把，手下握把的部分也可以调整它的高低，去适应你的手型。是。那再来是整个扳机啊，对，它的扳机是可调形成的，可以调的形成。好，然后再来。整个枪的质感来说，钢身冲压这些等等的都不会少给大家。对，该钢的也都是钢制的。对。然后呢，今天在会场上，大家听到大家问一个问题啊，会不会连镜子一起出？在这里先跟所有的朋友们说声抱歉，镜子不会出，为什么呢？一旦出了，那个价格可能会很可怕。对，没错。那我们觉得，希望大家可以拥有这把枪，又不要负担太大。对，我让大家不要负担那么大。那如果真的很想要有个镜子，欢迎你去买真品，或者你可以用马路易的 PSG 装上去，也是可以，那也是一个做法。对，如果你要让它感觉完整，对，那就请大家努力。那也期待是不是？如果有其他副厂要做，那我们也不反对了。我就我个人而言，我希望你们之后出个限量特别版，就是一个完整的。这个我必须要跟老板好好的讨论一下，跟老板沟通一下，是限量的嘛，对不对？没错没错。然后还是一个朋友问你，这把枪大概什么时候会大家可以买到？这个真的是好消息，各位朋友，准备好你们的钱钱，准备好你的年终红包奖金，控制一下，不要搞得像卖药一样。好，控制一下，就事实陈述就好。好好好好。我们预计发售在明年的农历春节之前。农历春节之前。对对对 ，OK， 那也快了吧？快了，没错没错，快了。所以我就说，好好准备好你的钱钱啊，钱钱，对不起，但我真的需要这个酷酷的东西啊。钱没有不见，只是变成自己喜欢的样子而已了。没错 ，OK。但是老梗用完了，我还是要用。那接下来呢？赶快，我接下来还是带其他新品给各位。那下一把要为大家呈现的是美国海军陆战队有用的一把。M10K1 的狙击枪 DMR 啊，同样的，我们这也是 7.62 的版本。7.62 版本吗？对， 7.62 的版本。我记得海军不是用 6.5 吗？反正玩具枪打都是只有一个规格，就是 6mm。那是 7.62。它的弹种会，另外那是枪的外观。OK， 对我们来说都是 6mm。6mm。对，那这一把去年大家知道应该就是没有。发售那个 SR51 陆军版本的嘛，陆军版本的 M10 这把步枪。那在这个改成的是整体来说是军规版杀伤配色上的枪身，然后呢，鱼骨这些全部都是杀色重新处理过，再来是整个刻印，它是军规版本的刻印，有 Knight 的那个 Knight 的完整刻印，因为我们有 Knight 的授权，这也是 Knight 的完整的刻印，都没有少啦。对，这也是 BFC 产品一直以来的特色，就是在我自己已经介绍过他们产品，他们在外观是从来不会让我们玩家失望的，所以这一点我相信你们未来的任何一个新产品大概也都是这个样子。对，没错，哇，这个也是很扎实，整个操作起来的感觉。非常舒爽，然后比较特别的是，我注意到就是它，因为它是半自动的嘛，它没有全自动的选择。对对，那是半自动。OK， 我们从 SR51CC M10 开始，这些这个都是半自动的。不错，这个我喜欢，这个重量拿起来也舒服，也舒服啦。你们的配重是 OK 的，超级舒服，就是很大，不会让大家失望那种。没错没错，那这把枪呢？
想要问我发售时程吗？还是有其他問題？没有，我又有问题。弹量哎、欸，弹夹仿真弹量，仿真弹量这么硬？对，就是这么。玩 GB 就是要玩矮道的、哈扣的，不然玩电枪就好了啊。也是啦，有道理。那它的 Hub 系统呢，一样也是 Sky Hub。哦，它属于全调式 Hub 系统，跟那把 BCM 一模一样，就是大家可以很直觉、很方便的从前面去调整这把枪的弹道的表现。对，没错。好，老问题，上市日期咧，不要让我们玩家等太久，好不好？哦，这把预计上市日期就是明年的夏天。夏天打 GBB 的好季节，非常适合，非常适合 GBB 的好季节。嗯，对，我本来想在胡乱，但是想说根据事实陈述就好，根据事实陈述就好。对，没错，没错。免得等一下我们又发生那个不可避免的意外。对。OK， 好，那我们下一个产品，我相信呢。这个产品昨天有人看到说我们刚才提到说江拿神的那个直播真的让我很惊讶，没错，把这一把就是我们的 MK48 机枪，对，而且这把是电枪，而且我跟你讲，昨天有玩是超能力，我要再秀一次超能力吗？没错，你秀给大家看。我觉得我们两个秀超能力都不够看，没有说服力啊。没有，所以我现在请一个正妹上来，我们欢迎我们的机动魔法少女邵小圆。等一下，朋友们，来展现你的天生神力，来举起来，来来来，哎、欸，大家看到没有？哎呦妈呀，单手就可以举起一把 MK48 的机枪，大家知道这个枪有多重吗？就是在真的上面有多重，然后把它玩具枪化之后，它很轻。轻到就是你知道，我们平常我们自己在打生存游戏哦，我们最讨厌一件事情就是担任机枪兵的角色了。对，因为机枪兵你既重，然后又重点是因为你又是火力点，你会被敌人给优先先处理掉的。对，所以机枪兵一直以来在我们玩那种没有损嘛，对不对？对，没有损的一些活动，活动里面大活动是机枪太重了、哦，太重那真的是一个是很漂亮但又重，但这一把我跟你讲超级轻 ，Super Ultra， 很轻 ，Extreme Light。你现在想学兰波就是这把，没错，这把枪，有没有？人人都成为兰波，迈向人人机枪兵化的时代来了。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呢？这把枪大家有没有看到？这把枪空重这样子，大概三点多公斤，很轻，真的很轻。不要忘记这个东西很重要哦。而且我还有搭配弹鼓，弹鼓这个还有。但是如果你没弹鼓的话，没关系。对，因为这把枪本身的枪身就可以。容纳，它有一个很特别的设计、啊，机甲打开容纳1000发内件的弹量，也就是说你可以够打了，大火跟够打，你可以单靠你的1000发，其实你就可以十分够打。不打没关系，我再给你5500发，加起来就是6500发。没错，总共加起来6500发，够打了吧？够打了吧？够打了，一包半的 BB 弹呢、欸。如果你遇到那个，我跟你讲，说实在坦白话，就是玩 GBB 的玩家遇到你们这种。遇到这把机枪，我只能说跑而已。欲哭无泪啊！真的，像我身为一个 GBB 玩家，最讨厌的就是这种东西了。没错，那个真的是弹幕这样子一路这样撒过来。而且现在，对，而且现在这个这么轻巧了，我相信人人都可以直接拿一把机枪往前冲。这可不可以拉？它不会掉下来吗？基本上，我建议你现在不要，先不要，因为我们下面是玻璃啦。我对，玻璃，我不担心枪，但是我担心这个玻璃。玻璃很贵，不要。玻璃很贵，不要。对啊，对啊，对啊。那这个整个我们的供弹系统以及内建的 box 也都是全新重新设计的版本。OK， 漂亮，它连这个装饰弹都有做出来，在细节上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这个装饰弹，我想现在几乎这种机枪类型的玩具枪产品啊，这个装饰弹一定说是必要的啦。没错，因为大家会想要看起来我们的玩具枪看起来像。看起来更有质感一点。对，所以你大活动其实你已经有内建1000发里面了，你在挂了这个弹链在跑的时候，感觉上你也不会有 feel 啦。对，也很有 feel， 不会太干这样子。OK。对啊，那接下来这个弹量什么时候上市啊？哦，这把机枪什么时候上市哦？它也是在一个蛮棒的日期，但是它是在一个适合打 GB 的日期上，这在2021年的夏天就发售。我想它明年夏天我绝对不出来打生存，那绝对会是我们所有 GBB 玩家的噩梦啊！对，如果你想要虐爆 GBB 玩家，没有就是这把，这一把绝对够用。但是我跟你讲，大家可能规则会先定好，说单发 ，OK， 单发，对，它音爆了不行 ，no， 对，没错。OK， 那再接下来呢？接下来我们这可以拉耶，你可以拉，我们尽量所有做动都尽量都是它有没错没错，它可玩性，所以它不是只有一个单纯的对变强啊，没错没错。好，那我们就 OK 下一个。那接下来我们要在下一把是在昨天的社群上面哦，引发很多讨论的新的电动那个 GBB
那个就是我们的来哇 ，LA 啊、哦，有没有看到这个 LA 啊？历史经典名枪，历史经典名枪，号称自由世界的右哎的手臂。我其实很喜欢我们 BFC 在做玩具枪，尤其是这种 old school 枪的时候的一些做法。没错，你们的有一个 slogan 我真的很喜欢，你们说把经典做成玩具，对，把玩具做成经典。没错，我觉得做玩具枪厂哦，就是要有这种气势。你们是不是以后要开一个博物馆？我们是没有，我觉得很适合啦。我们开博物馆是、还好，但是我们有打算建立一些枪的宇宙，自行枪的宇宙。我插个题外话，不会是只有这种小的吧？大一点的那种，有没有机会？大一点这种机会，麻烦大家跟我老板许愿。大家去跟他老板讲，不要跟我们这种，跟我们许愿池铜板丢的够多。对对对对，不要啦，或许就有机会，就有机会。但是这把枪，很多人之前呼声一堆，很多对。应该也是第一把 GBB， 对对对，其实这个电枪之前好几家厂商都有出了，出，但是我相信 GBB 化我们家是第一家，这是第一家，而且这个是钢制的，钢制。大家如果今天有来到 VFC 的现场的话，因为在镜头之外我们没办法拍，在 VFC 的墙上有展出，就是这把枪它最有名的就是罗德西亚步兵他们所使用的那个样式，样式没错，版本是一样的，它只是外观是把它涂成罗德西亚样式。昨天听说有那个有现场 cosplay 罗德西亚，有玩家已经 cosplay 罗德西亚的那个造型来，但是有一点点缺憾，有点什么，我还是要讲罗德西亚步兵的精髓就是在于这把，对 LAR， 然后再来是那个小短裤。我想就等这把枪之后上市的时候，你自己来 cosplay， 这种事情就不要叫我做了，我有点偶像包袱。好，你有偶像包袱，没关系，我可以叫别人穿那个小短裤来 play 一下，cosplay 一下。我们来回头看一下这次这把 LAR， 它是有这是 DX 版本吗？对不对？对，我们到时候会发说啊，我们今天展出这个是 DX 版本，所以它有哪些部分是采用钢制的零件？哦，我们这个上面的机甲盖，中间这个钢切削跟下身全部都是钢的，然后准器也是钢的，枪挡。枪管，然后火帽这些东西都是钢的，都是钢的。这个握把，听说昨天有人还说这是不是真的，是不是？对对对对，没错，这是我们某个友好厂商，他很认真的先跑来看了这把 LAR， 因为他喜欢。对，那他就问我，是看完就说：“你这是把真的枪托跟那个护目装上去吧？”我就说：“没有，这种重新设，这重新设出的。”然后他也问了一个蛮有趣的问题：“对 ，One A One。”然后。我跟你讲这件事情，我们会再考虑一下，到时候有详细消息会跟大家公布。哇，这个这真的是很棒哎，这提拔总可以总可以让我哦，可以啊，这钢制的钢制的，大家不用担心哦。但是我还是要注意一下，玻璃很贵，他害怕玻璃啦。但是，我想这个对那种喜欢 old school 就是玩腻 ARK， 这点我为大家科普一下，就是。我们一般台湾的玩具枪可能大家都是玩 AR 系列，对，或是 AK 系列，对。可是就像我刚刚那个绵羊讲的，这把枪在历史上它也曾经是自由西方自由世界的自闭，就是说这把枪其实在某种程度上它跟 AR 跟 AK 它应该是要齐名的。哦，它算是我觉得如果世界上只能算三大名枪，它应该算是其中一个枪系，就是。AKAR 跟这个对，没错没错，他们的衍生品真的超级多，说欧盟国家雇佣兵，什么野燕突厥的对，非洲这些风队吧，大家都可以看到他出没的身影。说一句实话，那个绵羊，我要抱怨一下，对，怎么现在才出？哦，对不起，是我们的错，但是。我们还是出了，还是出了，就是一个大家玩家的心声，我们听到了，我们还是出了。但这把枪真的，我觉得它做出来，其实我知道造价也不便宜，不便宜。那为了所有的广大玩家，其实有的人想说他想要用比较实惠的价格入手。对，我们除了推出这个 DX 版本之外，我们还会有一般普版的部分。那普版部分是部分零件我们会更换成新合金的系统。OK， 那这部分就是取决在一些价格，但是我们。我还是会强烈建议大家赶快买 DX 版本，因为 DX 是限量的。对，我记得我买你们家的东西，很多很多玩具箱都是以后想存到钱想要再买，没了，没了，绝版了。那限量总是残酷的嘛？没错，限量总是残酷的，所以它绝对是值得对不起你浅钱的酷东西，好不好？没错。那最后一个问题，什么时候上市？哦，这个什么时候上市？我跟你讲，明年我觉得大家可能会买爆，惨，有点惨。我也有看了一下上市日期哦。大家在夏天买完之后，我跟你讲，马上就接着这一把，接这把明年第三季推出，明年第三季，那很那其实很快，大家再等一下，大家再等一下，明年是对不起荷包的一年，
说到这个啦，因为今年疫情的关系，稍微比较冷清一点，稍微冷清一点，但是我们希望可以借由这些一些很多很多的新产品，让明年的那个生存游戏，因为大家可能在台湾比较感受不深啦，全世界会真的是有影响，没错，所以 VFC 也是希望说借由不断这样推出这些新产品来激励大家，希望大家明年重回战场，没错没错，是这个样子。那在接下来呢，我们除了介绍完这一把之后，我们马上接着今天还有电枪，没错，电枪还有电枪，再下一把就是我们的 SPR。其实我对电枪不熟，大家有在看我影片的人知道，因为我知道我是一个 GPP 玩家，但这把枪我认得 MK12 Model 1的外观。对对对对。那我也知道它是个你们的阿瓦隆系列的电枪。对。在你们的产品区分里面，这个阿瓦隆系列算是比较高档的、高阶的电枪。对，因为其实国外的玩家他们很多时候因为受限在气温、地理条件的人，他们只能玩电枪。那我们阿瓦隆这个系列这一次 SPR 这个军规版特别针对了它的内构的部分，我们去做了一个电枪的加强。那很多玩家他可以有一个精准的电动步枪来使用，它算是精密化的电动步枪。那它里面配件了我们的 ECX Gearbox 系统。那再来，其实很重要的是它是电子板机，它是电子板机，你可以自己设定发数，然后还有它的精密等等，它的弹着点等等的都会比一般的电枪好上很多。所以如果你有需要一把可以支援用的精准步枪是电枪的话，那我相信这把 SPR 绝对是可以推荐你非常值得入手的产品。我拿看好不好？哦，这个不重哎、欸，其实加上这个镜子，那镜子应该是没卖吧？当然没卖啊！哇，你怎么一直要附镜子啊？吓到你们，因为你们以前有产品有附镜子嘛，这让我觉得你们那种完整的产品都应该要附镜子才对啊。好。李毅都这么说了，我们把这意见反馈给我们老板。你不能、就是、要有镜子，你不能李毅说了百李毅，你们不能什么事情都推给我，推给你们老板，这样子不对。哎、欸，这把枪其实握起来不错，不错啊。它我们以前类似出过类似的授权版 GPP 版本。OK， 那这次我们这个电枪版本是属于高阶阿巴隆，那我们就发售，不错。这也是你们预计也是明年。这个会不会的排程还未定？排程还未定。对对对，因为你看明年这么多太多东西了，产能太满。再一直拍，我怕大家的钱钱会受不了。OK， 就是再也无法买任何酷酷的东西。但是基本上这把枪它就是一个不太需要去跟踪就可以一个直接下场。这个东西不用跟踪下场。另外我再补充一点，刚刚讲完了电子版的 ECS 之外，我们里面把枫叶的精密管跟笔都放进去了。Okay. 那个是很多玩竞技射击会使用的。对，我们为了要提高它的精准度 ，OK， 让它是一把称职的精准的狙击步枪，是一个完整的产品就对了。没错，所以我们就这样，不用改。买了就直接下场，稍微调整好你要的出入就下场，没有问题。OK， 对、啊，也是期待这把枪了。没错没错，虽然说我是 GPP 玩家，但是还是要期待这把枪，因为台湾得天独厚，我们很幸福，我们可以玩 GPP， 可以玩 AEG。没错，可是我们必须要考虑整个生存游戏，它不是只有在我们台湾而已，是在全世界。那全世界有些地方他们可能纬度比较高、比较冷，他们就是得用 AEG， 这没有办法。没错，对。那如果你本来就想要入手电动枪，精准步枪的玩家呢，其实不妨也可以考虑这一把，因为它以实用性来说是非常的高。对，实用性很高。对啊，今天我们说新产品就这样吗？不然你想干嘛？不然，这个其实是我们今天拍第二次、第三次啊，不知道不知道拍第几次，但是我可以跟各位讲，今年 VFC 要推出的新产品不是只有这些，那请问下面那个是什么？好了，老梗再玩一次好不好？当当，我跟大家介绍一下1911 Ultra Carry。OK， 那这一把枪呢？我跟你们说，今年我今这个要拿下来吧。对对对对对。我拉你了，我不知道怎么打。它是安全结，哎，弹夹卸下来，安全起见。大家应该知道今年 VFC 出了一把1911吧？没错没错，那这个性能不错，完全跟这个是一模一样、哦。这个好可爱哦！其实昨天因为这个其实不在我们的 rundown 里面，它完全不在讲。那是因为昨天有人在现场看到之后就开始在讨论这把枪，没错。然后有人在问说为什么这么突然就这把枪冒出来？哦，因为我们也是。实不相瞒，我们也是刚做好的，刚做好，迫不及待拿出来，趁着 MOA 赶快跟大家分享这一把枪，因为这把枪真的是个人来说是一个非常有趣的情趣小玩具。对，它很短啊，好像都是从裤裆里面。对，它其实今天应该我刚刚讲，我早上要讲的裤裆要掏出来，但有碍观瞻就算了。
它它的 hub 系统一样，是从前面走。对对对 ，hub 跟你们的那个。它的 hub 基本上还是走一个前，基本上是走前条的 hub 系统，所以你可以很轻易的这边做转动。嗯、对，然后它这个布灵布灵的外观。对，说到这个，早上的时候我跟那个绵羊讲。就是大家有玩过1911那个比较长的版本的话，就知道他们外观的设计跟这个会有点不一样。没错，没错，这个的设计比较好。拜托你们老板，拜托一下，好，这个说我跟他说，这个一定要留下来，因为这个会让整把枪在外观上看起来变得非常的有质感。然后，其实这把枪在国外，我以真的来说的话，它其实就是一个比较高阶。稍微比较 level 比较稍微高一点的产品，没错。你们是该让这个东西的外观变得看起来就是符合它的那个身价才对了。会，我们会可以的。所以今天大概彩蛋就到这里了。对，彩蛋就到这边。那有没有其他东西？我看大家等明年 BFC 的东西真的出来之后，大家密切关注。对对对。然后呢，今天就是这两天我们都在 MV 的现场，没错。那也都在这边，欢迎大家到了这个 MV 的会场。没错，展期好像。下午还有明天嘛？对，下午还有明天。如果你还没来的，赶紧过来。谢谢你们收看这个现场直播。等一下，我要补充一点，因为毕竟我们在那边做直播拍影片，我们介绍给大家。可是你今天实际到现场来看，现在整个 VFC 的摊位哦，已经有很多玩家在把玩我们刚刚影片里面所介绍的这些东西。对，实际体验感觉又会不一样。所以还有时间，如果你方便的话，多多来到我们这个 MOA 展。因为现在现场其实是非常非常热闹的，我讲话有点讲到有点烧瞎，我也是有点高，因为现场真的超大声。现场其实很热闹很大声，所以希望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没错，然后今天真的很高兴，很欢迎你来到这个现场，谢谢，他本身也是我很喜欢的一个 YouTuber。谢谢你，谢谢 BFC 今天邀请我来、啊。对，真的是谢谢，今天玩得很开心，虽然早上有点小波折，但是我们既然要呈现完整的新品介绍给各位朋友，完整的影片会在近期上线。好、哦，那大家请密切注意。我们 VFC 的频道 ，YouTube 频道，谢谢大家，谢谢大家。那我们 MOA 厂商见，不要说下次见，这两天见。MOA 厂商见，我是绵羊， okay, 我是李毅，那下次拜拜拜拜拜拜 ，MOA 厂商见，拜拜。朋友。